刚过48岁生日的王菲与男友谢霆锋现身日本，她的身材引起网友关注。王菲腰细腿长，甚至比出道的时候更苗条。此前王菲在宣传演唱会时穿着连衣裙出场，明明胖了不少，但几个月后就恢复曲线，不让身材走样。从感情到身材，王菲都颠覆了大家对中年妇女的想象。而在娱乐圈，像王菲这样用身材重新定义中年的女明星一点也不少。如今已经48岁的许晴和20年前的自己相比，反而更青春，笑容也更加甜美，身材与打扮都有少女感。就她现在的皮肤状态和完美身材，反而是很多20出头的女孩子达不到的。韩国某电视台曾通过观众投票选出拥有最迷人身材的女艺人，47岁的金惠秀击败全智贤夺冠。全智贤得知赛果，大方表示心服口服。46岁的闫妮的风情来自心内外反差，无论是当年的佟掌柜，还是新剧《绝密543》的赵迎秋，闫妮都能吃透角色。但在戏外，她拥有自己独特的审美，甚至还练出了马甲线。用风情万种来形容戏外的闫妮也不为过。拥有励志马甲线的除了闫妮，还有47岁的雪姨王琳。去年她为男人装拍摄的一系列性感照已经引起话题，现在连马甲线都有了，雪姨这是要上天的节奏呀。最近复出参加综艺节目的一代女神关之琳已经54岁，但身材比旁边的蒋欣还要苗条。与女神同台的吴秀波说，不敢多看关之琳的眼睛，觉得里面还有魅惑的味道。此前52岁的英国女明星伊丽莎白赫利在社交网晒出自己的比基尼照，玲珑有致的身材吸引不少粉丝点赞。友谊照62岁的刘晓庆也在微博发过不少，她皮肤白皙，长腿诱人，身材凹凸有致，整个人活力满满。而刘晓庆的日常也如同年轻人，穿着短裤，背着背囊，挥舞着羽毛球拍，无论身心都跟老不沾边。